仁爱乡头七十一线十二公里的距离，有多达五十几条的铁质水沟盖，因为锈蚀让路面残破不堪。遇到山区下雨，机车容易打滑。台中一家铣床机械工厂，一面铁皮墙面竟然比纸张还要脆弱，轻轻一拨就化为粉尘，业者怀疑是遭到污染。云林四湖乡盛产一种功夫虾，居民剥壳挑肠泥，利用日光制成虾干，拿来入菜，充满鲜甜的海味。